我一定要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 BOSS，它实在是太美了。哟吼，大家好，我是卢卡。本期视频内容来自原神创作体验服，一切内容请以正式服为准哦。我甚至会感觉这个 BOSS 它有一种神圣感，这应该是第一个深渊系的植物 BOSS，而且它也应该是一种深渊在侵蚀地脉的具象化的体现。我打了几次这个魔物，它会复现很多不同地区的 BOSS，最远呢可以到道期。这个魔物到底提取了多少提瓦特的记忆啊？这种侵蚀程度，我说真的，我真不敢想了。深渊魔物不光是会侵蚀的，它还会扭曲记忆。比如说深邃敬礼者就是被深渊扭曲过的，虽然他自己认为这是进化，但我认为这是因为他的思想也被扭曲了，会把不正常的东西认定是正常的。说一个题外话呀，我们5.1版本的时候不是刚给草神过完生日吗？到了5.2版本的时候就发现，哇，深渊对地脉的侵蚀好严重啊！地脉和世界树之间的关系又很紧密，你说他该不会是要刀了可爱的纳西达吧？啊，当然这只是一点我的猜测啊，一点无端的联想。除了这个猜测之外呢，我还有一点关于娜塔的猜想。第一个就是花语会的受灾情况，这个 BOSS 所在的位置距离花语会特别近。如果排除策划只是放一个新 BOSS 在这里让我们收集材料，并没有什么特别含义的这个原因。那么我猜测这个 BOSS 放在这里的原因是，还有一些被遗漏的深渊侵蚀没有被处理掉，这可能是一个什么伏笔，或者也可能是代表着当时的花语会已经完全被深渊所侵蚀了。如果这个 BOSS 在我们和深渊大战之前就出现在这里了，这其实也代表着一种很糟糕的情况，那就是圣火对深渊的压制程度降低了，因为这个 BOSS 所在的位置距离圣火竞技场还挺近的。大概就是从竞技场到玄牧人的距离，因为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时候出现的，所以这只是一个猜测。但是我认为娜塔的深渊问题可能比我们想象中的要严重的多。这次更新我还有一个很感兴趣的地方，那就是天蛇船。我上去看了一下，发现一个问题。前站的时候爆料，这艘船上有压制深渊的圣物，但是我在上船之后发现，这船上有深渊魔物，船上破破烂烂的。有很多坏掉了的龙族文明机械，我还在船上看到了很多图验小宝。有龙族文明机械，这可以理解啊，毕竟这里曾经是奥西坎的地盘嘛，奥西坎就是个龙。但是为啥它会有小宝呀？这真的感觉非常的奇怪，总不可能是凯瑞亚人为了这个圣物也来过这里吧？我真的很难想象奥西坎他在这里到底做了什么呀？这地方真的太奇怪了。甚至有一点像一个陷阱，具体的故事估计要等郑师傅才能知道了。郑师傅上线之后，我会立马梳理这里的故事，因为我真的太好奇了，大家就敬请期待吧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见吧，爱你哦，拜咪。